位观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看我们的新闻频道。今天的新闻报道以下的内容。俗话说得好，冬吃萝卜夏吃姜，在冬季吃萝卜还是有帮助的。当你患上咳嗽症状时，用白萝卜煮水就可缓解咳嗽症状的。那么白萝卜煮水能治疗哪种咳嗽呢？白萝卜可以治咳嗽吗？白萝卜可以辅助治疗咳嗽。中医认为，白萝卜性凉，味辛，归脾、肺经，而且白萝卜中含有的芥子油具有下祛宽中、清热化痰的作用，同时还能增强机体免疫力，提高抗病能力，所以在一定程度上可以缓解感冒咳嗽。白萝卜煮水治哪种咳嗽？白萝卜煮水主要对支气管炎咳嗽以及肺热咳嗽有用。支气管炎咳嗽，白萝卜性凉，有缓解体内燥热之气、化痰清热的作用，而大部分支气管炎患者的体质偏热，所以当现了咳嗽、咳痰、气喘等情况时，可以适当的吃点白萝卜。肺热咳嗽，白萝卜性寒凉，有滋润肺部、止咳化痰的作用，所以当出现咳黄痰、伴有口干、咽痛、便秘、尿赤、湿热等肺热咳嗽的症状时，适当的喝点白萝卜煮水可以缓解身体的不适。白萝卜怎么吃治疗咳嗽？白萝卜生姜水。一、准备生姜10克，白萝卜50克，红糖30克，放入适量水中煎服，或将10克生姜捣碎。2. 随后加入适量的冰糖，饭后用开水冲服，即可有效缓解支气管炎咳嗽。白萝卜蜂蜜水。一、取一个白萝卜，适量蜂蜜，把萝卜洗净后挖空中心，放入蜂蜜，放入大碗内，加清水蒸煮20分钟熟透即可食用。2. 每天早晚各一次，适量服用，适用于急性支气管炎之痰多、粘稠以及卡痰不爽者。白萝卜藕汁。一、准备白萝卜。先藕各250克，梨2个，切碎搅汁。2. 然后加入250克蜂蜜调匀后分2-3次饮服，有一定的止咳作用。白萝卜梨汁。一、白萝卜2两，鸭梨2两，一起切碎加水1碗煮熟，加适量冰糖食用。2. 一日2次，连用3天，有清热化痰的功效。白萝卜荸荠汤。一、准备白萝卜，荸荠各60克，白萝卜洗净，切小块，荸荠洗净，去皮备用。2. 将白萝卜、荸荠一起榨汁，然后放入炖锅中温热，每天早晚1次即可。
生津的作用，适合嗨黄稠痰、热咳患者服用。如果此篇文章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可以帮我们按赞分享，让更多人知道哦。感谢大家观看我们的新闻频道，祝大家一天平安开心，别忘了点关注，让我们可以看到更多的新闻报道。